小一仙对萧炎有多好。萧炎被刁蛮的大小姐出言侮辱，小一仙一巴掌教他做人。在原著中，当翌日清晨的阳光投射进屋内时，那盘膝坐于床榻上的萧炎也是缓缓睁开了双眸。今日得去城中心看看了，毕竟方圆千里内只有此处有空间虫洞啊。惊叹一声后，萧炎翻身下床，略微洗漱了一番便是出门，将小一仙三人叫齐，一行人出了客栈，朝城中心直奔而去。宽敞的大街上，萧炎四人缓步行走，道路两旁满是商摊，诸多人流不断穿梭，整个天涯城在大清早便透着一种分外的忙碌之感。据说那罗家老祖在邀请人修复空间虫洞，我们先观察观察，不要出手，毕竟天涯城是个混杂，不宜过多牵扯。萧炎目光扫过街道两旁的商摊，淡淡的说道。闻言，小一仙点了点头，毕竟在这一行人中，唯有他是斗宗级别，够资格被邀请参与空间虫洞的修复。就在萧炎与小一仙交谈之际，前方的街道却忽然传来了阵阵马蹄之声，旋即整条街顿时变得混乱了起来。只见一名身着红裙的蛮横少女，骑着一匹火红色的马儿，发出一声声得意的娇笑，从街道尽头疾驰而来，沿途撞翻了无数摊子与行人，那红马如火焰，仅几个眨眼间便飞奔而至，来到了萧炎等人不远处。好狗不挡道，给本小姐滚开，不然撞残撞死了可是你们自找的。望着那不避不闪的萧炎等人，红衣少你黛眉轻蹙呵斥出声。听得这番话，那原本还想让路的萧炎脸色瞬间一冷，对于这种性格娇蛮的女子他最是不喜，当下便毫不躲避，面色淡漠地向前走去。哼，真是找死。看到萧炎的举动，那红衣少女冷哼一声，手中皮鞭狠狠一抽，撕裂空气下带起一道清脆的声响，直接对着萧炎脑袋甩了过去。见状，萧炎面色平静，手掌轻轻一握，皮鞭被吸入掌中，然后随意一扯。下一刻，那红衣少女失声尖叫下，便被萧炎一把拉下马飞，一屁股坐在了地上，干净的红裙陡然接触到冰冷脏乱的地面，红衣少女顿时俏脸铁青了起来。只见她宛如一头愤怒的母老虎般，冲着萧炎吼道：混蛋，你居然敢把本小姐摔在地上。闻声，萧炎目光瞥了她一眼，不咸不淡地说道：待你族中长辈略作教训而已。言罢，他也不再理会，带着小一仙三人对着街道外走去。你算个什么东西，你敢教训我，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土包子。那红衣少女似是被萧炎一句话给彻底激怒，就连声音都变得尖锐了许多。刘叔、华叔，把这土包子给我杀了。少女的尖叫声刚落，影道苍老的身影便破空而去，迅速挡在了萧炎四人的面前。只见那两道身影，一人灰发，一人白发，观其气息竟皆是六星斗皇。这位朋友，我家小姐虽调皮了些，但她毕竟是一女孩，阁下如此对待有些过分了。灰衣老者望着萧炎缓缓说道，以他们的眼力自然能够察觉到面前这位黑袍青年的气息甚至要比他们略强一筹，因此说话间也没有太过嚣张跋扈。过分吗？他不是还活着？萧炎微微抬眸，声音依旧平淡无比，经过诸多事情后，他早已不是什么善良之辈，若不是今日不想节外生枝，恐怕他的出手并不会这么轻。此刻街道四周因这里的变故已聚集了不少人，当他们瞧见那红衣少女时，却纷纷摇了摇头后，对着萧炎等人投去了颇为同情的目光。在天涯城内，这位红衣少女可是出了名的小魔头，谁遇见她都只能自认倒霉呀。而那两位老者则在听到萧炎这平淡的话语中蕴含着一股冷意后，面色微微一变，旋即他们二人的眼神也是略微阴沉。这红衣少女是族中老祖最宠爱的孙女，可以说在天涯城还没几个人敢如此说话。此时红衣少女已经从地上爬了起来，在这么多人围观下搞得如此狼狈，她也是顿感颜面大师，整张小脸都是因愤怒而略微变形。当下她指着萧炎怒吼出声：你个混蛋乡巴佬，在天涯城还敢这么嚣张，我爷爷定然会宰了你的，若识相的话现在就跟本小姐跪下磕。他的话还未曾说完，一道身影便鬼魅般出现，旋即在诸多惊愕的目光中，那红衣少女的脸颊上便被狠狠地甩了一巴掌。清脆的声音在街道之上响彻的那一刻，所有人心头都是狠狠地打了个冷颤，这一巴掌打的实在是太爽了。红衣少女微偏着头，一张略有些紫红色的巴掌印出现在她脸颊之上，一丝血迹自嘴角溢出，她的眼中满是不可置信，她不相信在这天涯城居然还有人敢给她一耳光，若是再骂一句他不杀你我杀你，冰冷的话语充斥着杀意缓缓响起，令那红衣少女身体一颤，慢慢的抬起头，却见到一位白发的绝世女子正俏脸含杀立于面前。目光对视下，红衣少女从对方眸中看到了一股真真切切的森鲁杀意。你敢？
突如其来的巴掌声也是让那两名老者怔了怔，旋即两人怒喝一声，身形一动便朝小医仙暴掠而去。然而就在这两人刚有所动作时，一道细微的雷鸣声便陡然响彻，接着黑影浮现，双拳火焰缭绕而下，直直地轰出那股霎时间爆发而出的炽热劲风，令这两位老者面色一变，仓促下急忙抬手向迎，低沉的拳掌相接声突兀响起，而后众人便惊愕地看见那两名在天涯城数一数二的老者竟是脚步噔噔地急速后退，反观一旁的黑袍青年却如磐石般纹丝不动。今日之事是他咎由自取，若是再不识相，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萧炎目光阴寒地望着那两名老者，冰冷的杀意让众人即便身处温暖的阳光中都是如坠冰窑般，今日这件事已经快要超出了他的底线。被萧炎这般强大的实力所震慑，那两名老者也是不敢异动，只是心中叫苦不迭，这小姑奶奶横行霸道多年，今天却是踢到了铁板上。念头闪过，那挥发老者再度叹息一声，拱手道：这位朋友，在下罗家之人，那冲撞你们的少女是罗家大小姐，还望看在罗家的面子上不要伤她。闻声萧炎眉头微蹙，他知道这女子背景不会简单，但没想到居然就是那罗家之人，